他一边说着，一边挥舞起长月魔戟，一道十字戟光划破虚空，斩向莲台。那住持眼露恐惧之光，莲台砰的一声化成了金粉，消散开来。噔噔噔的，住持连退数步，胸口好一阵烦闷。大魔一击震退了住持，也不追击，抬手就要咬过去，结果发现自己的魔果已经吃完了，把长月魔戟又交到了左手上，另一只手随便一招，另一具死去的住持的胸口突然爆开，一颗血淋淋的心脏被他吸在手里，魔物一转又变成了一颗魔果，大口大口地咀嚼了起来。众人看得一阵恶心，心中的厌恶更深。这时大多的邪佛都被众住持消灭干净了，四十余人围在一起盯着大魔，眼中充满了痛恨。阁下何人啊？为何阻我等去路？东陀寺其中一名住持站了出来，其掌心托着一座单层立塔，雄奇厚重，正气凛然。此人名为战寂，四寺住持神通最为广大的一个。众住持寒芒毕现，那大魔却是视而不见，啃了一口魔果，嘎嘎笑道：你们这群秃驴说话从来都不讲理啊！这是老子的地方，不拦你们拦谁？阿弥陀佛，暮云魔塔乃是佛门镇压邪魔之地，何时变成你这邪魔的地头了？那魔头将魔果吞掉，拍了拍手道：没错，暮云魔塔以前的确是佛门的地方，谁让你们佛徒城吃饱了撑的，非要让我们和大人住进来啊？既然来了，老子就不走了。我明白了，佛徒城老秃驴前阵子还来过，放了一枚舍利在这里，他不会让你们来找吧？魔头一拍大腿说道：嗨，你们都上当了，佛徒城老秃驴摆明就是让你们来送死的嘛，啊，这也相信？你们有点太笨了吧，休得无礼。魔头一番戏言，说的众僧暴怒而起，琉璃宝塔、木鱼、钟鼓、铜铃，各式各样的法宝纷纷抛向魔头。陆晨站在最后面看着，三声木鱼紧紧握住，却没有出手。他凝视那魔头许久，为之惊讶的是，竟然看不出此魔出身何族。呼啸的法宝声从天而降，陆晨的瞳孔收敛成一点，胸目之光下意识的使了出来。只见那大魔还是不露半点惧色，身子原地一旋，带动着数十件法宝卷起了狂风。同是佛，你们差得太远了，上苍大道何来之境？你们才刚刚入门而已。大魔的狂放不羁之言虽引起了众怒，但数十件法宝都不能伤害到大魔，着实令得众人震惊不已。尤其是陆晨站在最后面，双眼微眯，一缕金光从瞳孔中射了出来。老东西，听出来了吗？显然这番话询问的对象是寄都剑中的黄林。当然，此人知道小元天、大元天、中古天，一定也知道至高仙界。依我看他的仙诀，其中大道智力颇多，轻描淡写就能化解众佛攻势，一定身怀绝世仙法。不错。陆晨点了点头，也不加入到攻势当中，而是扯着喉咙低低喝问道：魔儿可是来自于至高仙界？轰！兀自舞动长月魔戟的大魔听到这声低呼，浑身便是一震，单脚猛踏，涌出万道魔光，
将数十法宝震开，一双凶目穿过人群，投在了陆尘身上。想不到小元天的腐朽还知道至高仙界吞心大魔逢鞭，哼，敢问阁下法号啊？魔为傲，佛心禅，自古使然。吞心大魔逢鞭听到陆尘高声喝问，心中为惊，而他的反问同时也把众佛的目光引至陆尘的身上。空相等众佛打一开始就没看得起陆尘这个侥幸登上佛印天阶之辈，可是现在听到问起，一个个皆是疑惑不已。至高仙界呀，仙界还分层次吗？众人面面相觑着，眼中尽是不解。陆尘虽不动，三声木鱼却是发花缭绕。他有一具法体是魔，本身更是煞之狂魔，自然对魔性有着深出的理解。为了以防万一，陆尘不得不做出万全的准备。好说，南陀治下明镜寺元煞就是在下。陆尘佛音浩荡，丝毫不比九级天佛弱上多少。冯边上下打量陆尘一番，微微点了点头，笑道：你是我看的最顺眼的佛啊，不过你为什么不秃驴啊？哎呀，算了，无所谓啊，我且问你，你是从何看出本王来自至高仙界的？陆尘呵呵一笑道：阁下口口声声称小元天、大元天、中古天皆不如你，不是至高仙界又是什么？冯边微微一愣，随后失声而笑道：不错呀，本王说漏了嘴。不过据我所知啊，除去造化地，小元天修者连大元天都不能知晓啊。你是如何知道仙界一分层次的？此言一出，众佛便是一惊。要知道，仙界层次之分乃是仙界之秘，即使一些成帝者偶有机缘去到别界，回来的可能性也不大，就算回来也不会轻易对外人提及，故此低层次的仙界直到至高仙界的几乎没有，除非我明白了。不等陆尘回答，冯边不怀好意地笑了起来，但是具体明白什么冯边却是没有说出来。陆尘松了口气，并不多话。事实上，让他脱口问出，也是着急想知道关于至高仙界中的事儿。但问出来之后，就没办法继续下去了。毕竟，至今为止，他连自己的几个哥哥的名字都不知道，要怎么去问啊？至高仙界，果然是至高仙界。陆尘几乎感觉到自己的血液似海水一样奔腾着，大有一种无法控制的感觉。小元天、大元天、中古天、至高仙界，老衲越来越觉得今天来此不枉此生了。元煞是吗？还有冯边，快快告诉老衲何为至高仙界。战绩在一旁听得虽然模糊，但他不失理性之人，分分钟就明白了两人对话中的意思，心中极感兴趣。不过这番话说出来，倒是让人看出他心内潜藏着的凶性，这是贪。陆尘豁然肯定了战绩不怀好意。其实这里面有多少人不怀好意，陆尘都不敢肯定。仅仅一句话引来至少大半天佛的侧目，那目光中除了求知的欲望和急切，还有更多深藏在骨子里的恶念。吞心大魔冯边感受着周围不断浮现出来的杀机，下意识地退后了一步。
再怎么说，他也是九级魔王，虽然之前面对众佛游刃有余，但也需要大量的法力支撑，几番交锋之后，哪会没有消耗啊？想知道至高仙界的事儿，跟我上来吧。冯边左手按住了楼梯的扶手，朗声长笑着飞上了三楼。空相等人并没有追赶，而是把目光转到了陆晨的身上。明镜紧随一步前来，皱着眉头问道：玄沙，你是如何知道至高仙界的事的？至高仙界究竟是什么？至高仙界？陆晨负着手，从这些目光中没有发现一种纯粹求知的目光。他不屑一乐道：我也是听说上古典籍记载所来，刚刚那魔所说正是典籍中的说法。典籍？是何典籍？战绩追问道。陆晨看着一双双不怀好意的目光，忍不住嗤笑了一声道：哼，各位觉得现在有必要追根究底吗？是不是我说了，各位会把舍利让给我？袁杀！空相极为不悦地低喝了一声，说：记住你的身份，莫要不知礼数。哼，你们不去，我自己去。陆晨懒得理会空相，甩手把三声木鱼寄了出去之后，飘然飞向三楼。只不过当陆晨刚刚踏上三楼的时候，他的身形猛然的一顿，三声木鱼上一缕衣服的黑光很快的闪了过去，进入了自己的体内。啊！陆晨微微一滞，赶忙运起内息检查着紫符，结果一无所获。奇怪，魔气消失了。陆晨可以肯定，那缕黑光就是吞心大魔的魔气，可是魔气进入体内便消失得无影无踪。三层，四层，五层，六层，陆晨平地如飞，眨眼间就到了六层。所过之处，除了一些被推倒的佛器和佛像之外，再也没有任何魔头出现，唯有魔气一层比一层厚重。暮云魔塔镇压着大魔，越接近塔顶，魔气越重。众人并没有因此而感觉到什么不妙，一路飞奔，空相、战绩等人也尾随了过来。一路之上的安静使众人心里直发毛，但为了舍利，他们还是没有多想着，跟着陆晨上了六层。第七层，直接到了第七层，陆晨停在了第七层殿宇的中心，众住持也都跟了上来。看到殿宇内装饰和摆设，所有人都惊呆了。这哪里是佛殿啊，分明就是魔窟啊。战绩愁眉深锁，默默地转了一圈之后，看到了佛殿四周凛然而立的大魔，整整有着七个之多。七个吞心大魔正不怀好意地看着众人。跟上来了，果然听话呀。冯边注视着陆晨等人，嘴角上还挂着黑血。七个吞心大魔每一句都是具备肉身的真正九级魔王高手，浑然的魔气在体表蒸腾着，形同一股股惊人的气势将七层通往八层的楼梯死死的封堵住了。你们不是想知道至高仙界和小元天有何不同吗？你们马上就会知道了。其中一尊站在楼梯上的吞心大魔显然是七人的主宰，他发出一声狞笑，七大魔体顿时分散开来，只留一个守在楼梯旁边。殿内骤然刮起狂风，
六具大魔速度奇快地朝着右侧某个住持扑去。此人资历平平，修炼了很久才达到了九级归真天佛的境界，一不小心之下，顿时被六具大魔以诡异的方式撕成了分片，脑浆鲜血横流了一地，至死眼睛都是张开的，无法瞑目。众主持吓得纷纷退后，楼梯上的吞心大魔冯边手里又多出一颗魔果心脏，囫囵吞枣似的将魔果吃了下去。随后他全身痉挛般的抽搐了一会儿，一具有着九级魔王境界的吞心大魔从他的体内分裂了出来。八个，这是什么手段啊？众人心里一阵阵发毛，六魔海的大魔身怀各式仙诀秘法，但却从来没有过如此变态的仙术，普通的分身化影根本没办法跟这个相比呀。这是古魔仙诀。陆晨也看得呆了，幸好黄林的声音传来。什么古魔仙诀？陆晨吃惊地问道。黄林摇了摇头说，我也不懂，但好像不是六魔海的仙术。我以前通阅仙典，得知六魔海乃是六魔分支，实际上共传一道，名为混沌大魔，但这个好像不是啊。混沌大魔？陆晨当然知道混沌大魔是什么，那不是燕开所修炼的仙诀吗？正当众人为之惊恐和疑惑的时候，冯边朗声笑道：一看你们就是没见过世面的家伙，不知道本王所施展的仙诀为何。嘿，告诉你们也无妨，反正你们都要死。魔，你休得猖狂，让我来领教阁下的诀意。空想杜墨敬善一同站出，跟着站出来的可不止他们一人。冯边丝毫不惧说，嘿，也好，来得多，吃的就多。佛土城灭我80万吞心魔体，今天我就从他的身上找回来，就让你们见识见识什么是至高仙界的造化仙城。吞心魔体抢魔阵。冯边猖狂的大笑着，身子急转，八大魔体形成恐怖的三角形阵势，犹如一柄利剑刺入人群，头一刺二，只前三魔体便将围上来的众住持杀阵硬生生地轰出一个大缺口，瞬间三大主持死。八重天机变化，依法一阵同时施展，好厉害啊。没有着急出手的陆晨马上看出了其中的问题，尤其是一个魔王能够使出八重天机变化法则的仙术，足以让人吃惊了。众所周知，八重天机变化是尊级高手才能领悟的无上道理，不到境界极难参悟。冯边虽然打破了常规，八具魔体的背后同时生出了黑色的肉翅羽翼，一轮轮的黑光包裹着冯边的八具魔体，足足有着六道之多。这不是轮回造化环吗？六道轮回，他是轮回高手。众住持惊望着，难以置信地叫出声来。无知的小元天修者，轮回算什么？上苍有古法无法，只要身怀造化，得造化神术，便可创造无数轮回高手，这便是至高仙界至高的存在。你们今天能够有幸见到本王的六道轮回和枪魔天心大阵，应该死得瞑目了。哈哈哈哈冯边狂笑着，飞快杀入了人群，一场血腥的斗法轰然打响。陆晨逐步推到人群后方，
脸上浮动着异常震惊的表情。至高仙界竟然可以制造轮回。